总务处要为因祝福来祈祷。小朋友请坐。咱同心来为着遮个小朋友，祝愿遮个小朋友，敢若亲像一丛一丛的树，因还阁幼稚，因需要得到有够遐的养分，因需要有水、有空气、有土壤，所以阮要为着因祈祷，阮的生命亲像一丛树，栽伫溪水边。 常常得到你的供应，祝你享受因养分，享受因好的水分，享受因好的空气，互因日日要成长，互因一天会通成做一丛大的树，结真侪好的果子，互你的名日的荣光。阮为因祈祷，阮求上帝你特别赐福因，因为你讲你就是栽培啦。 愿主你肯栽培因，阮的教会会通成做好的环境，阮伫这所在也受到你的栽培。安尼感恩祈祷，靠耶稣的名。这是咱来看今早起的圣经，伫新约圣经约翰福音15章。 第1节到17节，请咱来开约翰福音15章第1节到17节。请咱来听约翰福音第15章第1节。我是真的葡萄树，我的爸是做园的人。你若连伫我的枝无结果子的，伊就锁起来。 伊若结果子的，伊就收互伊清气，互伊结果子搁较侪。当你因为我所甲恁讲的道理已经清气啦，你着踮伫我，我也踮伫你。细司机无连伫葡萄树，就袂家己结果子。你若无踮伫我，也是安尼。我就是葡萄树，恁就是枝。踮伫我，也我。 踮伫伊的就结果子侪侪，因为到我三里，恁就袂做啥物。人若无踮伫我，就受气散伫外口，亲像枝煞孤动，人叫伊迄着火就烧去。恁若踮伫我，我的话踮伫你。恁若所拜的，恁着求，就要甲你食。恁结果子侪侪。 对安尼，我的爸得着荣光，也恁要成做我的学生。我有疼恁，亲像爸有疼我。恁着踮伫我会疼。恁若收我的诫命，就要踮伫我的疼，亲像我有收我的爸的诫命，踮伫伊的疼。11，我已经用遮甲恁讲，要互我的欢喜踮伫恁。 也互恁的欢喜满满，恁着相疼，亲像我有疼恁。这是我的命令。若为着朋友献性命，疼无有比这较大的。恁若行伫我所命令恁的，就是我的朋友。当了后，我无搁叫恁做奴仆，因为奴仆毋知伊的主人的所行。若是我已经叫恁做朋友，因为我对爸所听见的，拢有甲恁讲。 毋是恁紧我，是我紧恁。说恁恁，互恁去结果子，搁互恁的果子苦长地地。互恁伫我的名，无论对爸求啥物，伊就互恁。我用遮的命令命令恁，是要互恁相听。今早起，总务处要来正道、好道、先休息。你名这平安。等我还阁是国中的时阵，迄个时阵有时候会流行歌曲，可能咱的一寡甲我同年纪的人，可能拢捌听过吼。遗失的离别，永不走的爱，捌听过吼？最后一句话讲：别或多珍重啊，葡萄成熟时，
我一定会回来。啊，这首歌的名叫做《葡萄成熟时》。葡萄，咱大家拢知，你较拢捌食过。恁讲有人毋捌食过葡萄，请你举手就好。我拢捌食过。你若毋捌食过葡萄，我感觉你真可怜。遮尔好的果子，你竟然毋捌食。葡萄命是好食，非常对咱的身体有健康。医学上认为讲，这个葡萄会通帮助咱这个细胞的老化的这个减缓，像是会互咱这个血管的硬化的情形会通减轻。像是葡萄内面有真悬一款单宁酸啊，甲这个多酸等等啊，比这个维他命较好。葡萄的肉、钙、皮、葡萄籽，拢会通帮助咱防止癌症。葡萄在上好的果子，像是葡萄，还佫有一项足好的功能，就是会通做酒。所以葡萄酒啊，真侪好的葡萄拢摕来做酒。咱咧做收圣餐的时阵，嘛用葡萄酒这个所在来收圣餐。所以圣经内面有足侪所在拢讲到葡萄。拍算圣经讲到介侪的一个果子，毋是西瓜，毋是香蕉，是葡萄。那呢葡萄对着咱来讲，就只要有意思。伫信仰上，这葡萄会当互咱想起真侪代志。上帝应允以色列人，讲我要这个土地互恁，讲这个土地是豆米甲米，是非常好的一个土地。以色列人伫埃及400冬，毋捌看过这个土地，所以因毋知讲上帝所讲这个土地到底是好啊毋好。所以，当摩西带领遮以色列百姓到伫迦南地的外境的时阵，伫这个所在想讲到底这个地好啊毋好，所以就派10个探子入去迄个所在看这个地到底好啊毋好。这12个探子入去看了后，因就看一丛葡萄树，所以因就将葡萄树的树枝甲剪下来。然后，这个葡萄树围观这个葡萄树，结满这个葡萄非常的重，所以就爱2个人做伙耕，才有法度将这个葡萄伫这个所在耕出去外面所在。就来了后，这12个探子对摩西甲当时是以色列百姓讲：上帝应允咱这个地，果然是豆米甲米的地，是一块好的地，因为这块地你家看，会当甲你证实。会当甲你保证，你看这个地会通产生遮尔水、遮尔好、遮尔大的葡萄。葡萄真做一个见证，好的土地的见证。咱教会有一个吴连坤，伊真爱种树仔。咱教会嘛有一个赖医师，伊嘛真爱种树仔。咱教会这个下面的所在有一个鱼仔。因2人就伫遐想讲，到底要种啥物？毋知咱捌去看迄个鱼仔，你可能毋知影，迄个鱼仔内底有3丛葡萄树。你敢知咱教会嘛葡萄树？不过我足怀疑，敢毋但得果子啦吼。所以可能爱问赖医师，你较定仔做袂了，问赖医师，赖医师啊，这3丛葡萄树到底会当结葡萄无安尼？因为我掠去来看，看咱无看到葡萄安尼。那葡萄。是一个好的。咱今仔所这段经文中间，耶稣伊做一个比喻。圣经内面有真侪关的耶稣的比喻。耶稣常常爱用咱生活上会通经验着、会通体会着即款的物件来做比喻。比喻啥物？比喻上帝甲咱的关系。比喻耶稣基督甲咱的关系。咱今仔所在这段经文中间，嘛是一个足清楚一个比喻。咱所捌到经文安尼讲，我是真的葡萄树，我的爸是做园的人。我是真的葡萄树，恁拢是啥物话？恁拢是树枝。像讲咱是这个葡萄树顶悬的树枝，原来这个葡萄树有一个栽种的人，有一个栽培的人，有一个做园的人。这个人是啥物人？是天父上帝。那耶稣是安怎用这个葡萄树伫这个所在做比喻？对着咱台湾人来看，这葡萄树咱较少看见。虽讲咱教会有三丛葡萄树，不过拢无大丛，
拢大家开始咧种。咱台湾伫50年前有引进即个葡萄树，原本葡萄树咱台湾50几年前有引进即个葡萄树，对日本引进。所以你即摆若到伫彰化到台中的所在，有3000公顷的土地咧种葡萄。上时种的即个葡萄的经济叫做季风葡萄，那么叫做季风，季风就是足大粒的迄款即个葡萄。啊，我问咱的那医师讲，那医师哦，啊，咱种3层葡萄吼是啥物种？伊甲我讲吼，季风。讲这3个葡萄树嘛是季风，所以咱期待咱这3层葡萄树真正家己顾好，袂是讲咱有一天真正当食着咱到位所生产的季风葡萄。当咱这葡萄树，咱伫咱台湾的经验中间，大概是安尼，啊，咱会通食着季风葡萄，真好食。不过，伫这个江淮的所在，这个江淮的所在有一个姓罗，甲咱那医师同姓吼，伊来同伙姓罗。啊，这人做好种树啊，伊种真侪葡萄树，啊，其中有2丛叫做老丛。这2丛老丛已经40几担啊。你来看咱的葡萄树，足细枝吼，我有去甲讲吼，差不多你这个所长甲伊掠的吼，啊，大概安尼尔。但是，伫这个烂新社啊，伫这个江华、这个大村、过高村迄个所在，所种这葡萄的树有2丛，已经40几担啊。讲你若要抱这个葡萄树，你着爱用揽，你一个人安尼去甲伊揽，较有法度揽着这个树身。讲这丛树，这2丛树真特别，因为是老丛，每一担拢会通生产400到500斤的葡萄，这是不得了。所以你经正做一个名胜的所在，真侪人走到伫江淮所在，就是咧看这2丛老丛葡萄树。不过咱台湾人做经验对葡萄的事，咱知影葡萄好食，咱嘛捌啉过葡萄酒。不过葡萄对咱来讲，伊的宗教上甲文化上意义，无亲像伫犹太人遮尔深刻。犹太人整个民族甲葡萄有太密切的关联。圣经内面讲着一个人叫做挪亚，大水了后，这个挪亚伊做第一项代志，啥物话？种葡萄。所以创世纪第6章内面讲，大水了后，挪亚伫这个所在做农夫。伊开始种植一个葡萄，然后咱读到创世纪内面，一个人足出名叫做约瑟。约瑟互人陷害，关伫监牢内底。关伫监牢内底的时阵，有2个人甲伊同齐用官，这2人拢是做官的人。其中有一个是酒政，就是讲伊专门咧烹饮料，特别是烹葡萄酒，互即个法老王啉的。啊，这个人因为得罪这个法老王，所以互关入监牢内底。啊，因伫个所在做王，做一个王，但是毋知这个王是啥意思，所以就问约瑟，约瑟替因解嘛。啊，其中这个酒政就是专门咧烘酒杯互法老王的人。伊讲我做一个王，我忘记伫我的面前有1丛的葡萄树，这个树仔顶悬有3支树枝。这个树枝半圆，上时开花，顶面这个葡萄拢已经成熟，拢已经熟啊。这个法老王的杯放伫我的手，我就摕这个葡萄伫这个所在放伫法老的杯内底，将这个杯交伫法老的手。约瑟听起做这个梦，伊来讲，啊好代志，你所做的梦是安尼，3支树枝代表3日。3日内底，法老要互你对监牢出去，你犹原恢复你原本的官位，你犹原要烘杯法老的手，甲你前做伊的酒政同款。哦，这个酒政非常欢喜，听起这款的解梦非常的欢喜。果然，法老3日了后，宣布这个酒政你会当恢复原职。葡萄成熟，真做一个好的机会。葡萄成熟，伊会通搁倒去到伫法老迄个所在。都是这是伫创世纪内面讲到葡萄成熟的时阵，犹太人对着葡萄的这经验，毋也是安尼。
对旧约一直该看，咱一路顶看到足侪时阵拢出现即个葡萄树。诗篇第80篇，即个诗人咧讲着因即个民族的时阵，伊安怎形容？80篇的第8节，讲你对埃及选出一丛葡萄树，你为你即丛树避难所在，伊就紧深深扎伫即个土地，然后遍满全地。这是咧形容啥物？即个葡萄树咧形容以色列百姓对埃及厝。上帝予因伫应允的地，伫即个所在葡萄树会通伫个所在来结实。毋仅是诗人伫即个所在安尼形容，所有的先知，何西阿、以赛亚、耶利米、以西结，拢用葡萄树成做一个比喻，用葡萄树来比喻以色列百姓。咱若着有时间，请咱特别来读以赛亚书的第5章。以赛亚书第5章对第1节到第7节，这个所在有一个诗歌，这个诗歌是一个比喻，这是先知以赛亚所做的一个比喻，所做的一首诗。这首诗伫学界称作是回头园的比喻，还是讲回头园的歌。伫这条歌内面安尼讲，我要为着我所亲爱来唱歌，伊是我所爱的人的歌，论到伫伊葡萄园的代志。我所亲爱的有一个葡萄园，因伫水的山岭顶端，伫个所在，伊起一个园，伫个所在，伊将这个石头弹掉，伫这个所在，伊栽种盖好的葡萄树，甚至伫这个园的中间，伊起一座楼，伫个所在有酒池的窟，以后这个葡萄，伊个所在要做酒，然后伊讲，伊望这个葡萄树会通结好果子，这个葡萄树会通结好的葡萄，总是到第4节。伊讲我所亲爱的这个葡萄树做这两件代志，伊望会通结好葡萄，总是歹结歹的葡萄啊。第7节，这个诗人继续安尼讲：万军的耶和华所爱的。万军的耶和华的葡萄园就是以色列，伊所爱的树就是犹太人，伊所仰望的是公平，他会知这所在有老岁代志；伊所仰望的是公义，他会知这所在所产生的是不义；伊所仰望所结好的葡萄是有公义、有忍耐、有怜悯，他会知。以色列人中间，这国家中间是老济人的花，伫这所在济做，甲济不义。先知以赛亚用葡萄树伫这所在，要形容伊的民族以色列人，要形容上帝甲以色列这个民族中间的关系。这是咱今仔所读，这个圣经内面，耶稣讲：我是真的葡萄树，我的爸是栽培的人。背后，耶稣讲这个比喻，伊背后犹太人历史长久以来，因所经验着甲葡萄树所会通想象才会上应。随上耶稣伫伊的生命中间，有真侪解讲着葡萄树的代志。比如讲，马可福音书第21章第33节到42节。耶稣嘛讲着葡萄树、葡萄园的一个比喻。这个比喻安尼讲，讲有一个主人，伊起造一个葡萄园，然后伊就到国外的所在。伫要出国之前，伊将这个葡萄园来交代佃户，伊要求这个佃户就好好照顾这个葡萄园，已经将这个设备拢设备好势，干那交代这个佃户伫这个所在好好照顾这个葡萄。然后到伫葡萄应该结果子的时阵，伊就差派伊的萝卜倒来要甲伊收成这个好货。都是这个佃户看到这个主人差遣来这个萝卜，毋仅是要将葡萄互伊，反倒转将这个人将这个萝卜来拍。伊搁派第二个迄个所在要收成这个葡萄，这个佃户毋仅是要将这个葡萄互伊，甲伊泡死。然后这个主人讲，安尼较会使。然后讲安尼好，我派我的囝到伫即个佃户的所在来收成者，都是这个佃户看到即个主人的囝来的时阵，
讲这就是继承这个产业。咱若是要来拍，咱来泡死，然后无人会通继承这个产业。你想，主人对着这个香火、这个电火要做啥物？耶稣用这个做比喻，上帝捌找先知伫这个所在，到以色列百姓中间，希望以色列会通结好的果子，总是无结好的果子。到伫路尾找家己的囝耶稣基督，来到伫这个以色列中间，总是伊到家己的所在，人也无接受。这个人，因要害，因要将这个主人的囝伫这个所在来害死。咱若了解这个背景，咱知影耶稣做这个比喻了后，到伫伊要互警示的进前，伊甲这学生讲最后一解话的时阵，伊讲咱今仔日这个所在所搭这个，我是真的葡萄树，我的爸是栽培，你是树。所以以色列百姓听见这个比喻，人知影伊咧讲啥？伊咧讲的毋是干一丛树，伊咧讲的是一个民族。伊咧讲的毋是樟树，伊是咧讲上帝甲即个民族，是咧讲上帝甲伊的百姓中间即个关系。啊，耶稣伫即个所在讲，我是真的葡萄树，意思是讲，即个葡萄树真实是上帝所栽种。当过去有这个电户伫即个所在来种植即个葡萄树，总是即个电户因的责任、因的权利，已经失去。因为亲像这个香木、这个电木同款，已经袂通照顾这个葡萄树，已经袂通互这个葡萄树伫这个所在真正的结实。应该说讲，这个葡萄树，即摆毋是这个以色列民族，这个葡萄树是啥物？我就是葡萄树，我就是葡萄树。上帝对我伫这个所在要开始，加做一丛新的葡萄树。既然结连伫我的，因的生命要结出真正好的葡萄。因为长久以来，这葡萄树是真做歹的葡萄树，袂通结好果子的葡萄树。期待公义，所得就是罪恶；期待忍耐，所得就是羞辱。所以，这个葡萄树，上帝话，伊要开始伫伊的囝耶稣基督内面。开始来种植一丛葡萄树，所以耶稣伫这个所在用葡萄树做这个比喻，我就是真的葡萄树，我的爸就是栽培人，毋是搁遮个宗教的领袖，毋是搁遮个法利赛人，毋是搁遮个祭司头，真做栽培葡萄园的人，我的爸伊家己本身要来栽培这个葡萄树。咱在这个经文内面讲，若既然伫我的。伊就将因结集，然后要互因结果子一切。若是无结果子的，爸就要将伊剪掉。葡萄树在成长的时阵，会发出这个枝，这个枝有会结果子，有会袂结果子。袂结果子的这个枝，伫这个所在，伊爸上帝要将伊剪掉，因为若无剪除。伊会吸收遮个养分，就袂通互其他的树枝伫这个所在得到够遐养分，结出更较侪果子。如果是耶稣是真的葡萄树，你看，恁到底是啥？咱到底是啥？就是讲，恁就是树。恁就是这个葡萄树顶悬的树，这个树枝有可能结果子，这个树枝有可能无结果子。有结果子的，我继续伫这个所在要互养分，我继续伫这个所在要甲伊栽培，要互伊结果子哪济，若无的，悲伤的就要将伊剪。所以要求咱伫这个所在，爱甲伊结连做伙，结连伫这个葡萄树的，这树枝结连伫葡萄树的，伊会通伫这个所在来结好果子。那咱就爱问这个问题咯。若咧我是树枝，
我要安怎会通甲即个葡萄树伫即个所在结连做伙？耶稣伫即个所在，耶稣甲恁讲3项，咱安怎样甲即个树会通结连做伙？第一项讲，因为我所讲互恁的道理，恁已经得到结晶。即树枝有的是好的树枝，有的是无好的树枝，所以得爱先有结晶。 要安怎结晶？耶稣讲，会通过我对恁所讲的道理是圣洁的道理，我对恁所讲的道理是会通互恁清气的道理。是常常讲一句话，人要安怎清气家己啊？有做人要安怎会通清气本身啊？是讲有靠上帝。 上帝的话有一种结晶的力量。当咱读伊的话的时阵，当咱听伊道理的时阵，这种结晶的气力，就通伫这个所在，互咱的生命结晶。大夫讲，天空下落的无一个好人，无有一个人会通真做一个完全的人。 不是完全的义人，意思讲，咱拢会犯错，咱拢有唔对的所在，咱拢唔对的所在，就是咱有无清气的所在。这无清气的所在，要安怎通得到结晶？一个人，伊是要靠道德；一个人，伊是要靠修炼；一个人，伊是想要读较济册。就是圣经甲咱讲。 迄个通互咱的生命得到结晶的是上帝的话。当你读伊的话的时阵，伊的话内面有一款生命的力量、结晶的力量，通互咱的生命接受得到结晶。所以第一项，你甲上帝三个结连，咱的生命爱清气，咱若无清气，病就从即个树枝整。咱要清气。 咱就伊讲的道理，伊讲的话中间，通得到结晶。第二，咱要怎甲这树三角结连做伙？耶稣伫这所在甲咱讲，恁着遵照我的命令。恁若常常遵照我的命令去行，那呢，恁就结连我。要甲上帝三角结连，要安怎结连？ 树枝甲树结连，咱会通了解，总是咱要甲主安怎结连。耶稣伫这所在，甲咱讲了非常清楚，互咱会通得到结晶的，是通过伊的话；互咱会通甲伊常常结连做伙，就是咱听伊的话，照伊的命令来。那伊的命令是啥款的命令？伊的命令是听的命令。所以伫这个经文中间，咱读到。 恁若常常踮伫我的听，亲像我踮伫地；恁遵照我的命令，就是活伫我的听内底，亲像我活伫地听内底。这听命令是交代咱啥物？同恁着爱彼此相爱，亲像我捌听恁，恁也着彼此相爱。人甲上帝、甲耶稣三个结连做伙的方法，就是照伊彼此相听这个命令来。 就讲，我互恁一个新的定位，就是我怎样听恁，恁也着安尼相。要甲耶稣基督结连做伙，无其他的，毋是你读较悬的学问，读一个博士、两个博士、三个博士，毋是你趁搁较济钱，我摕这个钱来服你，毋是你做搁较济服侍，我服侍东服侍西，伫这个所在做真济好的工。 耶稣所讲的毋是这，耶稣讲的就是恁着彼此相听。恁若有彼此相听，恁着踮伫我内底。毋是你做这学问，你踮伫我内底；毋是你做这钱，你踮伫我内底；毋是你做这工，你踮伫我内底。是恁有确实彼此相听。当恁彼此相听时阵，恁着踮伫我。耶稣用葡萄树甲树枝这个比喻，真简单。 咱拢看会着，咱若看山树啊，树枝连伫即个树顶悬的时阵，即个树枝就会当继续生存。
这个树枝落尾会通结实，这个树枝会通生出叶啊，茂盛上是结好的过程。通过这个比喻，耶稣要甲咱讲一个要紧的道理：点伫我内底，我也点伫你内底。咱要有上帝点伫咱内底，上是咱也点伫上帝内底。咱彼此点伫内底，就是通过这个树甲树枝的比喻。咱结连伫主，咱是点伫主内底。主也通过咱这个树枝伫这个所在来结出这个果子，所以主嘛点伫咱内底。所以咱一面是点伫主内面，总是一面主嘛点伫咱内面。通过这个树的比喻，互咱明白，咱点伫主内面，主上是点伫咱内面，即款的奥秘。这个奥秘要安怎去实现？这个奥秘伫这个所在要安怎去经验？恁着彼此相。一个教会中间，恁着彼此相。伫恁逐人心灵，恁是基督徒的中间，诚做耶稣学生中间，恁着彼此相。若无相听的心，咱就袂点；若无相听的心，咱就甲伊相甲假。树枝若离开即丛树，即个树枝就无法度结实。若是我度结实，照经文所讲的，即个树枝离开即丛树了后，伊的确会高大。即个高大了后，伊就互人撇掉，撇掉了后，最后的命运是啥物货？命运就是互火烧。以色列人法度有一个规定，并且佫有圣殿的时阵，因规定讲圣殿要有火，所以就讲你若有树啊，有这个树枝撤掉的，你爱伫一个时间内底，将这个树枝撤掉，这个树枝摕来圣殿的所在，有祭司用，然后伫这个所在来行火，伫这个所在来烧这个树枝。总是有一种树啊，树枝唔歹用。葡萄树的树枝唔歹用，讲葡萄树的树枝上过软死，所以听无火。所以这个葡萄树树枝若离开这个葡萄树的山，伊就撇掉，伫野地所在烧掉，伊无够业资格，这个所在会通放伫圣殿头前，诚做无火烧的过程。这是这个故事的背景。咱若离开主，咱若无踮伫主的内面，就亲像这个无路用的这个树枝，离开这丛葡萄树的树枝，伫这个所在主撇掉，这个栽培人撇掉，上是用火烧掉，伊念是点啊公平的。咱也来询问，耶稣的话是严苛的，耶稣伫这个所在对咱的要求是非常严格。伊严格，咱就爱彼此相。伊教导咱若要甲伊相甲结连，咱就彼此相。离开这个彼此相，咱就无法度甲伊相甲结连。总是当咱甲伊相甲结连的时阵，会通产生啥物款的结果？就讲，甲我相甲结连的，我的较好结果子侪侪。结果子侪侪会通安怎？结果子侪侪会通阳光白树。咱常常讲，我要荣耀上，我希望我的生命会通荣光上。讲英文，讲咱人生的目标伫倒位，咱人生的意义伫倒位？你讲四字，荣耀上帝，利益世人，荣神益人。你将这个当作是人生最重要一个目标。我的生命有意义无意义，在于我的生命会通荣耀上帝，正做别人的种。若有，我的生命有意义；若无，我的生命失去意义。荣耀上，当边仔咧荣耀上？耶稣讲，你若通结识真济，你会通荣耀上。互爸用你所结的果子，这所在来这个面对，咱来想，咱若是葡萄树，咱若一个葡萄，这个葡萄园内底拢无咧结果子，这个栽培的人，敢毋是足见识？我讲这根本就袂晓种葡萄，从一个葡萄园内底什么果子都拢无。要荣耀上帝，就是咱的生命中间会通结出水的果子。当然是安尼，咱看耶稣伫这个所在，这个经文中间，若是讲恁通过结果子侪侪，
会通荣耀神。你就知安尼讲，当恁会通安尼行的时阵，既然做我伫我内底的时阵，就通互我的欢喜通点入你，也互恁的欢喜满满，会通结果子，会通带来欢喜，带来生命的欢喜，带来生命的满足。毋若是安尼，第14节讲，你若行我的命令，对当以后，我无请恁做奴仆，我请恁成做我的朋友，请恁成做我人会通成做上帝的朋友。这是咱可能真可能去想象，这上帝奴仆已经到遐的准备，就是主要互咱的，毋也是安尼。主要互咱是咱真水的儿女，毋也是真水的儿女，会通真水的朋友。奴仆甲朋友中间的差别伫倒位？若是奴仆，主人毋免甲你讲啥物，叫你做这就做这。总是若是朋友，主人会甲伊讲我要做啥物代志。上帝捌对亚伯拉罕讲我要做啥物代志，上帝捌对摩西讲我要做啥物代志。上帝来将你当作是朋友，伊要甲你讲我要做啥物代志。这是咱甲上帝三角结连的时阵，甲咱的主三角结连的时阵，一个所在，咱会通听起主对咱所要讲，咱诚足意的朋友，详时要互恁的果子长久伫。意思是讲，不管是会通结果子，就像咱头所讲的，迄个烂先生，伊所种迄2丛老丛的葡萄树，每一冬平均拢400到500台币，逐冬照时来结果子。安尼姊妹，咱今日听起耶稣所做一个比喻，树的比喻，葡萄树的比喻。我想通过这个比喻，毋是讲咱讲一丛树，毋是要叫咱去食葡萄，毋是要叫咱去种葡萄树，伊目标只有一个。通过这个树的这个比喻，互咱搁再回头来思考，咱家己的生命是假的生命，是敢若亲像树枝已经甲这个树三角结去吗？已经脱离这丛树吗？还是咱亲像树枝同款，咱念着主念了了，咱甲这个主三角结连做伙，然后咱会通期待，咱要结出好果子。想想啊，想想，我哋就客家这个所在来想象这丛树，我就客家来想象你是这丛树的树枝，当你这丛树的树枝是甲这丛树三角结连，还是你这个树枝这个时阵是孤单的一个树，脱离的树，请听主所讲的，你若踮伫我内面，我会踮伫你内面。恁就要结这个果子。你明仔载踮伫我内面，就讲恁就彼此相听。当恁彼此相听的时阵，恁就踮伫我。那意思你有足大责任，这3丛葡萄树来照顾好。咱这小朋友拢来照顾这3丛葡萄树。希望咱这3丛葡萄树有一天，咱能看出结出葡萄树，结出好果。总是上帝搁要较爱，毋是这3丛葡萄树，毋是巨峰葡萄，上帝搁较爱，是你的生命中间结出好，归荣光体，才能当心来。就是讲，我是真的葡萄树，你要上帝就是栽培啦。就阮伫你面前用你恳求，我的生命即丛树枝无甲你计，因为离开树枝袂通结果子，有这树枝若结连伫别丛树所结的果子就无共款。爸，阮的上帝，你是栽培人，求你将阮来洗净。通过你的囝耶稣基督所讲的话，互阮的生命会通洁净伫你内底，
由你入要整途，阮进前，先互阮会通得到结晶。求你容阮阮，无马上从阮整途。互阮去即个机会得结晶了后，阮会通真做好求伊，要对阮的主得到养分，要对上帝你所创造一切好来得到养分，要对你的圣神得到养分，对上帝你互阮的一本圣经得到养分。当我一个手机结连做伙伫你内底，我要真做会通结合规矩的手机，陪阮的上帝。当阮真做一支会通结规矩的手机，陪阮的上帝，阮伫你面前向你忏悔，用亲像先知所讲的，望得到好规矩，歹变做歹规矩。望得到好的葡萄，歹变做野葡；望得到公义，歹变做不义；望得到灵敏，歹变做残忍；望得到恶乐，怎样济救助？由你将阮的生命中间，遮的不义，遮的垃圾，遮的污秽，遮的贪婪，遮一切无好来整理。都是求你留阮的活命，阮还阁有机会会通甲真的葡萄树，就是阮的主耶稣基督相甲结连。主你应教是阮怎样甲你结连，就是通过你的话来结集阮家，就是通过彼此相听的实践来甲你结连。这是你为着阮所设的一条路，阮会通甲你相甲结连的一条路，你帮助阮。既然知，阮就安尼来做，阮的生命会通甲你结连做伙。就毋是阮的手机会通结果子，是你通过这个手机来结果子。愿你踮伫阮的内底，我甲你结连的时阵，阮的生命可能会结出好的果子，帮助阮，阮结出好的果子，为荣光体验，感恩祈祷，做耶稣基督的圣名。